各位乡亲，目天暗调，耳孔一路向前走，后面的声愈来愈细，前面的光愈来愈明。伊知影，即摆毋通阁回头。目天无阁活心，因为伊知影，若停落来，鸟儿就会阁生出来，所以只有一直向前。前面的路无平坦，有石头，有土沙，有荆棘，毋过目天一步嘛无停。每走一步，脚趾边的重担悠远伫地，毋过心内愿望已经比重担搁较大。各位乡亲，人有愿望就有力量。将梦声愈离愈远，城内喧闹渐渐听袂到。目天知影，伊真正离开过去的生活啊！这道光一直伫前面等候，亲像咧甲伊讲：目停，继续来，出路就伫前面。各位乡亲，信心毋是一时的热心，是一步一步一直向前。目天前面敢有会拄到啥物人？要知影后来安怎？咱后回继续讲落去。